大家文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摆一日。过去捌听老一辈讲过，唔通做一寡冒险的头路，意思会当解说是莫做危险的代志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，这一日咱同齐来看到这日读做毛第7条冒险的毛。古早台语字典解说毛本地意思就是砍头壳、凊彩咧做代志，咱讲是足冒险。另外，这个毛嘛有伪骗的意思，假用人的名就是冒名，做伪证就是冒证。另外，伪造就是冒造，诬告较早有人讲是诬告。另外，还有黑白讲，有人讲是乌字白粒。那古早台语字典解说是冒字冒粒，嘛有一个词讲是冒粒。另外，这拢是黑白讲代志、黑白放送来制造谣言的意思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感冒，也就是风邪着风寒去寒着。特别说明感冒这个词，在1922年台语字典就有啊。第二个词读做冒险，意思是冒着生命危险去做一件代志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阿明就已经感冒啊，过去做事去海边啊，教人唱水味，实在足冒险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冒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